火沙没，现在退潮了，所以过来赶海。走，我们跟着潮水走，看一下有什么可抓。哦，这里有一条鱼，是斑珠鱼。哇，好小条哦，受伤了呢。太小了就不要了，把你放在石缝里面吧，可能受伤。哦，这里有一只兰花蟹，隐藏在这里。你看到我来，准备握沙了。哎呦，喷水了，喷水了！你看它嘴巴喷水了。抓出来了，然后夹住我的蟹钳，你松开。哦，这母蟹来的，你看这里是只母蟹，洗一下，放桶里面。一只跑了，哦，3只，这里也有一只哦，这个太小了就不要了，把大只的拿走。咦，好凶哦！你看它蟹钳死死的夹住这块石头，出来吧，出来吧，带你回去。哎呦，哇，好凶，好凶！哎呀，把你夹着。现在拿绳子把它绑好，是只公蟹来的。现在拿绳子把它绑好，哎呀，已经绑好了。哇，今晚的风特别大。哇，好多毛蟹哦，小毛蟹，藏到这里面了。蟹完了，哇，有我1巴掌那么大哦，那个蟹壳，你看好大，哎呦，你看它的蟹脚死死的扎住沙子里面不肯出来，哇，好大力，好大力，出来出来，一个手都抓不到，出来出来出来，哇，终于出来了。显逃哦，显逃哦，没那么容易。哇，终于抓到了！我们看一下这个蟹钳好大，哇，是不是特别大？假如吃这只螃蟹就饱了，大概这只螃蟹有2斤多。拿绳子把它绑好。哦，这里有一条鳝鱼哦，死了吗？还没死，我也死了，太滑了，我的头，我怎么还在上面？现在把它拿到上面去，这种很补的，拿来炖那个黄豆猪脚汤的话特别补。今天的海风太大了，大概也有8级左右。假如再瘦一点的话，整个人都被海风刮走，太危险了。我们再找一下看一下，假如没有什么的话，就要回去了。看一下今天的收获，哇，今天收的都是好货，1条古鳝，还有尾鱼，一些带子，还有2只青蟹。哇，这只青蟹好肥，你看。我差点把桶里都装满了，2斤多的青蟹，还有兰花蟹之类的。今天虽然风很大，不过出来赶海
挺好的，比捡到钱还开心。好了，今天的